来，就这谁快乐？老弟，你找到这谁？这我也可以蹭饭吃，晓得不？要得。一天到黑你就想到给蹭饭吃，现在外公在屋里头没有得。前两天我听到妈说喊外公下去耍。我打主意去蹭饭嘛，肯定是打挺贵了的噻。妈一会儿都要回去，没人在屋头的，我得去蹭饭。那你就让我空拳两手的去啊！你总要买点东西去噻，去蹭饭。你这么还不好买的，热天都是俺蹭点水果，这冷天来了，外公又不吃水果，那时候是冰冷的呀，吃不得，吃了要感冒。我都变得买啥子？水果呢，是冷很了，泡面呢要吃盐饭了，那就只有不买。经常都要去，每回都要买，哪回不买药的？不买药你好意思去？你要过了生，你空拳两手的去哇？我说我老丈母娘去啊，有啥不好意思的？你不好意思的，那你不去噻，反正我要去。那行，你要去不？我要去。走，我们去换衣裳，给你老妈一个人带的。哎，走。去肯定要去，空拳两手的咋好意思去啊？要买就你买，我就找不买啥子。那我不管，你是当家，你做主，你看着买。这一楼一到处都稀哇哇的，硬是。你还慢点，还吃个坐点肉。你是坐点肉，我都不带吃坐点肉。老板，你是香蕉好香蕉，整个香蕉，弄贵哦。拿着大的香一点。老板好钱？啊，要得。老板儿，我前天订的蛋糕做好了噻。你前天好久把蛋糕些都来订起了。我当家，我好久想好久买就好久买。你牛你牛。赶紧走。我来吃妈妈来了。我要吃妈妈来了。走，走，走，走里边，别走边边走。猪猪，我来了。哦，王二，你都来了。乖啊！哎呀，好稀罕的！哎呀，你买那么多东西啊！哎呀，啥子都没买。你喊姨婆没有眼儿？姨婆。哎呀，要让我摆好。哎呀，好乖呀、啊！你想姨婆没有？想姨婆没有？想。想啊！哎呀，好乖，姨婆也想你了。哎呀，舅舅，我要买蛋糕，给我弟唱生日歌。啊，要的乖。啊，又买蛋糕，又买梨子，又葡萄，又是香蕉。耶，那是人家外婆走下走下山去了，我们还先弄啊。奶奶车子要跑得慢的哦。等人家外婆来了，我们才弄饭，还走。把菜弄去，鸭子焯下水。料酒没得，还是整坨姜在里头。你一个人了，整好多菜心哦，大口袋小口袋提上。没有，我就撒两斤下来，我要是过年吃就早了，就已经吃菜了，紧吃的。耶、yeah, ，那你过年吃噻，怕要老哦，你这。我又撒的哟。下油，鸭子蛋给炒一下。鸭子炒香了，把香料放下给炒转。耶、yeah, ，那是人家比我还先弄的。爸爸，你太累了，我都等你好。哎呀，外婆要上班了嘛，要是下班了吃的都是嘛。哎呀，你想外婆了？我哪天就想你了。我都哪天就想你了。来，外婆，你买点东西。啊，吃的。奶奶也给你买一袋，我今天外婆拿不走，你要不要拿去嘞？要的。这两天小爷就放假了，给菜给拿去。谢谢。哎呀，不用谢。妈，弄大一包啊。带姨婆吃饼干。谢谢。带姨婆吃饼干。哎呀，谢谢了，太乖了。来，我要打我吃的不？带外婆口干，一会奶奶。哎呀，谢谢了，哎呀。蒜香排骨。外婆，妈二娘吃饭了噻。爷，今晚上这碗碗都是肉，吃了消化不？吃了再匆忙去调上嘛，没事。想吃点青菜打个底。爷爷要吃菜心不？你们俺猪猪念头高啊，俺猪猪今天生了。哦。爷爷你们喊你也吃啊。猪猪今天你生你也吃噻。要得要得。啊，我问你。哎，你们不吃猪啊？今天我外公生，我还是
像奶成说的吃点火苹果吃住。妈妈斯文点嘛。斯文点，斯文点要吃亏。啥叫斯文点？你也中文都说的。来来来，又到了赖成义最喜欢的环节。来，老子想跟外公太近。那天你要记得唱生日歌哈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快吹来着，外公。许愿。来，老二，你也贴地道。来子爷，第一坨端哪个？来，猪猪。来，你来端。来，猪猪吃蛋糕。乖。来，猪猪生日快乐。来，子爷，蛋糕好吃不？好吃。好吃啊。嗯。你只会不喊你家猪猪明天又煮，生来你又好吃蛋糕。明天就煮。